亲爱的弟兄姐妹，主内平安，感谢主，欢迎您收听由主的使女阿星为您分享的刘道顺牧师的救赎史圣经要看。这次节目为大家分享书信。一、书信的记录目的。书信不是写给不信之人的，而是为信徒所写的。书信的记录目的可以概括如下：第一，使信徒信仰成长；第二，使信徒在患难中也得以坚立；第三，警戒异端的迷惑；第四，使信徒过神儿女应过的生活。二、以弗所书1章13节，重生的工作。死在过犯罪恶之中的人，怎么才能活过来呢？你们既听见真理的道，就是那叫你们得救的福音，也信了基督。既然信他，就受了所应许的圣灵为印记。第1章4节说，父神拣选了我们。第7节说，耶稣基督拯救了我们。第13节说，圣灵成为了我们的印记。这也就相当于说，我们从圣灵重生了。那么在什么时候重生呢？听到真理的道，即叫人得救的福音时就重生了。真理的道，叫人得救的福音，神的拣选，还有将他的独生子赐给我们。耶稣基督为了我们的救赎，成为了赎罪祭物。他宣告成了，升天了，而后圣灵降临了，福音被传讲，圣灵使人相信，这样人就得重生和称义。但是并不是说听什么样的讲道都有重生，一定要听真理的道，叫人得救的福音。我们的救恩不是成就于5饼2鱼，也不是成就于拉撒路复活的坟墓。主在十字架上宣告成了，那时幔子才裂开了。神解决了挡在人与神中间的这道最强。现在相信耶稣基督得以称义，从圣灵重生的人，可以从幔子经过，沿着这条路坦然无惧地来到神的施恩宝座前。讲道人不能使信徒重生，人无法使人重生，那是圣灵的工作。圣经说要从圣灵重生，但是讲道人与圣灵同工。虽然讲道人不能使人重生，但是可以传讲使人重生的真理的道。也就是说，要常常传讲福音。信道是由听道来的，福音不是说只传一次人就会相信的。现在死在过犯和罪恶中的灵魂是必死的，使他们出死入生不是那么轻松就可以办到的。3、以弗所书1章19到20节，叫人重生的能力。以弗所书1章17到19节，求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神，使你们知道他向我们这信的人所显的能力是何等浩大。神在信的人身上显出大能大力来，要想夺回魔鬼手中握着的俘虏，就要比魔鬼更有能力。但是这是怎样的能力呢？第20节说，是在基督身上所运行的大能大力，就是叫他从死里复活的能力。耶稣基督被钉在十字架上死了，并且被埋葬了，有大石头堵在坟墓门口，且严严地封住了，还设了兵丁把守。但是坟墓开了，主耶稣复活了，他从死人中复活了。第2章1节说，你们死在过犯罪恶之中，
他叫你们活过来，这就是重生。为了叫死在过犯和罪恶中的人活过来，主耶稣死而复活了。能制服魔鬼的正是这样的能力。叫耶稣基督从死人中复活的能力，与使你们活过来的能力是一样的能力。叫耶稣基督复活的灵，即圣灵，现在就在你们里面。正是这灵，在耶稣基督再临的日子，使我们这卑贱的身体变为与主一样的荣耀的身体。如果没有这灵，我们就无法得荣耀。如果不能重生的话，也就无法进入罗马书第8章11节所说的，使你们必死的身体又活过来的荣耀。4. 哥林多前书6章20节，在世如何度余下的光阴。彼得前书4章2节，圣经说，因为你们是重价买来的，所以要在你们的身子上荣耀神。这就是福音的胜利之处。基督徒怎样才能在身子上荣耀神呢？哥林多后书5章14节上，保罗回答说，原来基督的爱激励我们。圣经让我们想一想，一人既替众人死，众人就都死了，并且他替众人死，是叫那些活着的人不再为自己活，乃为替他们死而复活的主活。哥林多后书5章14到15节，也就是你们不是自己的人，是重价买来的这句话的意思。希望大家再重新思想一下，在第6章中6次出现的岂不知吗这个令人觉醒的句子。如果你明白这一点的话，那所有的结论都只能归于一句话，即归荣耀给神。这就是叫世世代代忘记自己身份的基督徒觉醒的圣经的方法。感谢主。